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过年饭桌上，堂哥说自己女朋友是千亿总裁，晃了晃手上的假劳力士；堂姐说自己男朋友是京圈霸总，拿起手上的高仿爱马仕对我说：“堂妹，没见过吧？好巧啊！他们口中的千亿总裁和京圈霸总刚好在同一本结婚证上。”我喝了口饮料，给姜丝厂发消息：“你啥时候有女朋友了？”他秒回：“姑奶奶，冤枉啊！”手机银行转了500万过来，备注宝是进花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大年30，按照老家规矩祭祖。大伯说，在全市最高档的凡城酒楼订了超豪华大包厢，让家里所有人都去聚一聚。他特意对着我爸妈说，凡城酒楼可是我找朋友订了半年才订到的，一般人都订不到。里面的菜很高级，什么佛跳墙啊、刺身啊、奥龙啊，你们肯定没吃过吧？你们一家子一年到头在外面打工，也吃不上啥好的，刚好这回让你们开开眼，见见世面。我奶奶一共生了3个孩子，我爸排老3，上面是我大伯和二伯。大伯是建筑工里的小包工头，一年能挣个10来万，向来瞧不上我家。二伯无业，成天村里瞎晃打牌，靠二伯母赚钱，而我全家10年前就搬到京市生活了。听我妈说，每次过年，这些难得见面的亲戚少不了要各种炫耀嘲讽一番。前几年我工作太忙没回来，这次我倒要看看他们会搞什么花样。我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，对着大伯说：“好啊，大伯，那就让我们开开眼。”大伯弹了弹烟灰，抬着下巴看了眼我。我查了手机，搭19路公交车到凡城酒楼要1个多小时呢，你们可得早点出发啊！说完又补充了一句：“小双，你难得回来，大伯我还给你准备了惊喜。”晚上5点，我带着我爸妈准时出现在酒楼包间。我妈看了看酒楼四周，悄悄在我耳边说：“女儿，这比咱平时吃饭的地方小多了。”二伯刚好也进来，看到我妈的动作，立刻扬起嗓门：“弟妹啊，别光天天光顾着打工啊，咱也得学学怎么享受生活。这人呐，没见过世面，别人都要笑话的。难怪小双一把年纪了，还嫁不出去。对了，她朝外努努嘴，外面那辆电动3轮车是你们的吧？赶紧充电吧，别等会回去没电了。”堂哥李有才插话：“哎，所以说咱们做子女的得争气。小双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好歹贷款买个代步车啊，不然这大冬天的，你爸妈坐电动3轮多冷啊！”他不经意地拿出奥迪车钥匙说：“你可得学学哥，不蒸馒头争口气，买个好车，再找个好对象。”说完，堂哥又晃了晃手上的假劳力士，得意地咧开了嘴角。“各位长辈、兄弟姐妹，我可没有凡尔赛的意思啊，但是我女朋友名气实在太响亮了。你们知道她是谁吗？”一桌子的亲戚都用好奇探究的目光看着他。堂哥神秘兮兮，刻意压低了声音：“朗丰集团的千亿女总裁，看看这表，就是他送我的几10块名表里的其中一个。”正在喝汤的我呛了一口，差点把碗给飞出去。我拿纸巾抹了抹嘴：“堂哥，既然你女朋友这么厉害，怎么不带回来见见大家啊？”堂哥瞪了我一眼：“你懂什么？人家是大总裁，忙得很，我作为男朋友得支持他的工作。”他这么一说，所有亲戚都点头赞同，眼里都是羡慕之色。我差点没憋住笑，一字一句和他确认：“堂哥，你确定你女朋友是朗丰集团的总裁吗？”
堂哥头骄傲的一抬，那是自然。我睁大眼睛，故意露出崇拜的表情看着他。堂哥，我听说这个朗丰集团的女总裁可神秘了，网上都没有她的照片，据说平时人影都见不到一个，你怎么追到她的？堂哥双手叉腰，表情越发得意。什么我追她？是她先来追的我。她对我一见钟情，我长这么帅，她看上我也很真正常，赶都赶不走。堂姐李雪梅在一旁看到大家注意力都被堂哥吸引了，也不甘示弱，她腾的一下站起来，拿出手上的高仿爱马仕，清了清嗓子，对大家说：“本来我不想说的啊，我男朋友让我要低调点，但是既然大家都是自家人，说说也没关系。我男朋友他和朗丰集团的女总裁一样，也是个响当当的大人物，大家都转头看向他，我又盛了一碗汤。见只有我反应平淡，他立马大声批我：表妹，爱马仕知道吗？可能你这辈子都没见到过，我男朋友送的。你不是一直在京市打工吗？他的身份你肯定听过，说出来你要吓一跳。我男朋友可是人称京圈霸总的姜思场。我惊讶地看了他一眼，表姐被我这一眼看得有些得意，见我没回答，自顾自说道：堂妹啊，怎么就光喝汤啊？是不是平时吃不上这些好菜啊？我端起手边的饮料喝了一口，给姜思场发了条消息：听说你啥时候有女朋友了？他秒回：姑奶奶，冤枉啊！手机银行转了500万过来，备注宝，使劲花。收了钱，我抬头看了看堂姐，堂姐，这要巧吗？你男朋友也忙得没空来吗？她讥笑，眼珠子转了转，猪脑子，你以为人家都和你一样，天天搬砖打工？人家忙的是分分钟几十上百亿的生意。小双啊，你也别拖下去了，一直单身的人脑子都会变得有病的。你看你拖着拖着都成老姑娘了。我指了指脖子上挂着的布奇拉提项链，谁说我单身？我有对象。喏，对象送的项链，订了半年刚拿到手，说让我带着玩，而且巧了不是，他也很忙，没空来。堂姐瞬间哈哈大笑，大声嘲讽：小双，你真是撒谎不打草稿，什么破东西要预定半年啊？这一看就是拼西西酒包邮的东西，你该不会带完以后还要再退回去吧？一桌亲戚听了，个个笑得前仰后翻，大伯母笑得尤其大声，甚至打了个嗝，哈哈哈！这傻丫头单身久了，什么胡话都说出来了。我妈脸色有点不好，她悄悄推了推我，我在桌子下面轻轻拍了拍她的手，让她稍安勿躁。大伯在一旁吹了吹杯子里的茶叶沫，眼神却不停地往外面飘，好像在等什么人。过了一会，有人推开门进来，一对老夫妻和一个发福的矮个中年男人。大伯眼睛一亮，站起身：哟，林总，您可算来了，等您好久了。说完，表情讨好的让服务员添凳子。那个叫林总的中年男人头发稀疏，还抹了发胶，显得更油腻了。腰间的皮带勒不住硕大的啤酒肚，身上还散发着一股邋遢的味道。堂姐幸灾乐祸，假装不经意地捂住了鼻子。大伯伸手招呼我：小双，这是我们工地上的林总，家里条件可好了，开大奔呢。虽然林总结过一次婚，年纪稍微大了一点，但是孩子跟他妈了，也没啥负担。我觉得这离过婚的更会疼人，你也老大不小，和他很般配。我一阵恶寒，啪的一下放下筷子。大伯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都说了，我有对象，就不劳烦你介绍了。我爸脸色也一沉。里根，一家人吃饭就吃饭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那对老夫妻看了我一眼，
挑剔的眼神从头扫到脚。老太婆一脸嫌弃地开口：“这也太瘦了，以后不好生养吧？我还等着抱孙子呢。”我忍着恶心给姜丝厂发消息：“火速来，不然你老婆要被人卖了。”然后发了个定位。大伯没想到我会拒绝，用力拍了拍桌子，语重心长地说：“小双，你就别撒谎了，你也一把年纪了，老躲着不回来过年，不就是因为没对象？我知道你打工不容易，可也不能耽误了自己啊。你爸妈也是老糊涂了，就知道惯着你，终身大事也不替你着急，把你给拖成老姑娘了。今天是大年30，是个好日子，林总又是知根知底的，咱就这么把婚给定了。”我不怒反笑：“大伯，我再说一遍，我和我对象感情很好，不好意思让你白费心机了。”大伯母噗呲一声笑了：“小双，你也没必要为了装面子睁着眼说瞎话吧？你看看你这副穷酸样，能找到啥好对象？我让人定制的设计师款衣服，在他们眼里就是灰扑扑的破烂货。”大伯母话音刚落，堂哥跟着笑出了声，毫不掩饰地说：“哎呀，小双怪可怜的，看我们哥哥找了有钱有本事的对象，他一个穷打工的单身狗，心里得多难受。大过年的，就让他逞逞嘴上威风，就不要这样拆穿他了吗？”堂哥抬着下巴，眼底全是嘲讽。我刚要回话，手机屏幕亮了起来，短信备注是爱情守门人。堂哥眼尖刚好一眼瞅到，看到备注，捂着肚子哈哈哈大笑：“爱情守门人，小双，这不会就是你说的对象吧？”他这话一出，所有亲戚都用看戏的目光看着我。他继续提高音量，大声说：“啊呀，原来你对象是看大门的啊，怪不得藏着掖着不让我们知道。下次我来问问我女朋友，公司里还缺不缺门卫，给你对象工资开高一点。”大伯脸上表情十分轻蔑：“小双，找个门卫像什么话？赶紧分了，和我们林总在一块，和和美美过日子多好。”那对老夫妻趁机凑上来，掏出一个纱巾镯子，就想往我手上套。你年纪大了点，就别要什么彩礼和五金了，给你个大镯子，早点给我们生个孙子出来。大伯朝我身边的堂哥和堂姐使了个颜色，他俩一人一边拉住了我胳膊：“小双，和门卫谈恋爱能有什么意思？趁还有点姿色，赶紧找个有钱的。林家的镯子你赶紧收下吧，我们就等着喝你的喜酒了。”我怒道：“你们要干什么？”我抬起脚，一脚踹上了堂姐的肚子，她吃痛，哎呦一声松开了手。她脚下不稳，一下子跌进了林总的怀里。林总借机摸了一把她的屁股，堂姐气得大声尖叫了起来。包厢的门被踢开，一个男人大步走了进来。这个人戴了副金丝边眼镜，眉目俊朗，穿一件黑色呢子大衣，脸上有一层薄汗，一看就是赶路过来的。他目光扫视了全场一眼，落到了我身上。我朝他使了个眼色，他心领神会，大步走到林总面前，抬手就是一拳。想不到看起来文质彬彬的男人，下手力气却惊人的大，一桌子的亲戚大惊失色。林总痛得大叫一声 ：“TMD！ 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居然敢打我！”我大伯也急了：“你哪来的？怎么随便打人啊？”林总的妈怒气冲冲，朝着陌生男人大喊：“你凭什么打我儿子？报警！我要报警！你别想跑！”那男人理都不理他们，双手交握，像一棵挺立的松柏，恭敬地站到了一侧。门还开着，屋外的风雪吹了进来，带来了一股凉意。一个西装笔挺的高个男子款款走来，竟然比刚才那个还要高出许多。风雪中，那张脸
比当红明星还要好看，俊美的让人移不开眼。她肩宽腿长，剪裁的恰到好处的西装衬得整个人很修长。短短的几步，走出了国际 T 台的味道。男人不怒自威，浑身上下透出上位者天然的气质。堂姐张大嘴巴，直直地看着他，脸上全是崇拜和爱慕。那个林胖子猛地一下站直了，走到他跟前，弯腰鞠躬，嘴巴哆哆嗦嗦地说：“竟然是江总，您怎么来了？”江思长脸上似乎有淡淡的怒意：“我在外面听到声音了，你碰哪里了？”林胖子脸涨得通红，惊恐地往地下一跪，左右开弓扇自己巴掌：“江总，我色欲熏心，就摸了把屁股。”江思长抬脚把他踹翻，林胖子蜷缩在地上，不敢起身。“江总，踢得好，踢得好！”堂姐李雪梅脸红了，眼睛亮晶晶的，低头赶紧整理着装。她露出羞涩的表情，摸了摸头发：“江总，谢谢你帮我出气，我很开心。”江思长皱眉看了他一眼：“你是谁？他刚刚碰的是你。”“我是来找我老婆的。”“老婆？”包房里一瞬间变得一片寂静，大家都被这突如其来的情况惊到了。堂姐脸色一下白了，她环顾四周，这桌人除了自己也没别的女孩了啊！突然，她愣住了，难以置信地看着我：“难不成你？”江思长没理她，直接朝我这边走过来，他伸出手和我十指紧扣。大伯愣住，结结巴巴地说道：“小双，你什么时候结的婚？”林胖子的爸妈一听不干了，对着我大伯破口大骂：“里根你个老不死的，你耍我们呢？骗我说选媳妇，这大金镯子都要套在他手上了，我刚选好的儿媳妇，怎么就是别人的老婆了？”老太太话没说完，就被林胖子死死捂住了嘴巴。目前工地上的活都是江丝厂下面的公司给的，江丝厂手指缝里露一点点项目，都够好他几年吃喝了。再说江丝厂出了名的乖张狠厉，要是得罪了这个活阎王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想到这里，林胖子连连道歉：“江总，对不住了，我妈她老年痴呆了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，误会都是误会，我们这就走。”堂哥难以消化眼前的事情，他从凳子上跳起来，指着我：“小双，你对象不是个看大门的吗？什么江总王总的，该不会是你从哪里租来的演员吧？你要是真结婚了，怎么可能不叫我们喝喜酒？”堂姐扯了扯堂哥袖子，想让他别说下去了，堂哥却浑然不觉，继续质疑：“我之前网上刷到有些女的花钱租男朋友回家过年，没想到你真这么干，租了人是不是还要再租个车啊？”说完，他似乎想到了什么，跑了出去。回来的时候，他脸色有些激动。我看到外面停了一辆帕加尼风神，靠，这也太帅了！江丝厂轻笑。堂哥脸色一变：“你笑什么啊？你不会想说这车是你的吧？还演呢？”江丝厂没回答。一旁的金丝边眼镜男人这时突然开口了：“车的确不是江总的。”堂哥一脸我就知道的表情，不屑地看了眼江丝厂：“行了，别演了，短剧看多了吧？小双给你俩多少钱啊？”一唱一和的演技男继续说下去：“这车是……”金丝边男推了推鼻梁上的眼镜：“车是李清霜，李总的。”堂哥听到扑哧一声笑了出来：“哈哈哈，他要是李总，那我就是美国总统。就凭他在城里打工，能买得起豪车？他连个比亚迪都买不起。”我从口袋里掏出了车钥匙，按了一下：“肖特助，谢谢你来接我。”窗外传出了汽车开锁的响亮声音。看到这一幕，所有人都惊掉了下巴。
堂哥掏出手机，搜索了半天，终于，他抬头看了看姜丝厂，又看了看手机里的照片，下意识地说：“靠，还真是号称京圈霸总的姜丝厂啊！我明白了，小双，你这是傍上大款了，见了鬼了！大款怎么会看上小双啊？”姜丝厂眉头紧蹙，朝着一众人冷冷地说：“李清霜是我老婆，谁要是再说她一句不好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今天这饭就吃到这吧，双双，走吧。还有，我们就算要办婚礼，邀请的都是世界各地商界政界的名流。”他顿了顿，声音如冰，眼神在大伯他们身上停留了几秒，有些不入流的货色。当然是不会请的。话音一落，几个亲戚脸色都变得难看。大伯一拍桌子：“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就算你是什么总裁，也得有小辈的规矩。这一桌子长辈还没走，你们好意思走吗？李清霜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们这些长辈？就算嫁了有钱人，有必要瞒着吗？”我朝我爸妈打了个手势，他们赶紧起身跟上。大伯气得大喊：“李刚、李清霜，好，你们好得很！我让爸妈上了肖特助的车，让姜丝厂开我这辆帕加尼。”姜丝厂坐在驾驶位，一改刚刚一脸冷峻的样子，靠在我肩上撒娇：“你那条消息差点把我吓死，会开到一半，扔下一屋子的老头就来了。老婆，出来太急，穿少了，我冷。”京市的人要是看到平时杀伐果断的京圈霸总姜丝厂这副样，恐怕都要惊呆了。我反握住他冰凉的手，摸了摸他的脸：“谁让你穿个西装就出来了？一堆臭鱼烂虾罢了。你不来，我也会让肖特助解决的。发消息给你，主要还是有点想你了。”姜丝厂俊美的脸露出了笑意，小狗似的往我这里挤了挤。“我也想你。”有人敲了敲车窗，我降下窗户。堂姐李雪梅只穿着内搭连衣裙站在车旁，搓着手。她看到我，眼神闪过一丝不悦，又看向姜丝厂，挤出一抹甜美的笑容：“姜总，我车好像坏了，能不能坐你的车回去啊？”说完，他走到后排去拉车门，拉了半天也没动静，困惑地看向我和姜丝厂。旁边堂哥也眼神炙热，一直死死盯着我这辆帕加尼。他推了李雪梅一把：“你给我起开，小双啊，这车能不能给堂哥开开？”说完，整个人贴上了车身。姜丝厂冷冰冰地说：“走开！”堂哥和堂姐还没来得及反应，车猛然间发动，扬长而去。包厢里，大家大眼瞪小眼。大伯里根猛灌了几口茶水：“反了天了！这李清霜，他攀上高枝，都不把我放在眼里了。”堂姐也是一脸不服气：“他李清霜凭什么呀？长得一脸寡淡，还不如我好看呢。现在姜丝厂就是图一时新鲜。吃惯了大鱼大虾，偶尔也尝尝清粥小菜。我看啊，没过几个月，李清霜就要被甩了。李清霜也真是找了个有钱人，居然藏得这么好，生怕别人抢走。”堂哥若有所思地自言自语：“你们说这个姜丝厂，他喜不喜欢男的啊？这车太帅了。”堂姐推了堂哥一把：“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女朋友不是很有钱吗？让她给你买不就得了？”堂哥心虚的点头应和：“是啊。”他话题一转：“不对啊，李雪梅，你刚刚不是说姜丝厂是你男朋友吗？怎么转眼变成李清霜她老公了？闹了半天，你在吹牛呢？”堂姐脸色一变，冷哼一声：“闭嘴！姜丝厂早晚会是我男朋友的。”大伯母这时候突然出声：“要不然让那个死丫头给你安排个工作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那个姜总肯定会喜欢你。”我和姜丝厂回了我家的老房子，
姜丝厂一进屋，我爸妈就握着他的手不放，越看越喜欢。小姜啊，你俩什么时候领的证啊？怎么连我们都瞒着？姜丝厂挑了挑眉，笑意渐浓。我拉开他们，好了好了，爸妈，他身份特殊，我们俩就是想低调点。不过大伯他们想到这堆亲戚的嘴脸，我神情渐冷。我妈神色一凛，对我爸说：“老李，以后别再回来了，你哥太过分了，差点把我们女儿给卖了。”我爸哎了一声，点点头。以前他们炫耀嘲讽两句也就算了，又不掉块肉，这次居然把注意打到女儿身上来了，惹急了，我跟他们拼命。姜丝厂听了，紧紧揽住我肩膀。屋外敲门声响起，我开了条缝。大伯、二伯带着李雪梅和李有才站在门口，冻得直哆嗦，抬脚就想往里迈，真是阴魂不散。姜丝厂抬手隔住了他们，大伯还是一脸傲气，嘴上却说着：“小双，刚刚你老公那副态度，就不和你计较了。既然姜总那么有钱有势，你帮我家雪梅安排个什么经理当当，都是自家人。还有才说他车子发动机坏了，要去镇上一趟，你们把车借给他开一下。”我开口嘲讽道：“办不到。哎，要不让你那个什么林总帮忙安排啊，人家还开大奔呢。”大伯脸色青一阵白一阵：“你不要以为你嫁得好就可以目无尊长，再怎么着你也姓李。”说完就想硬闯进来，我爸从里一把推开门，他们几个没站稳，全摔在了地上。我妈手里端着一大盆水，往他们身上浇了下去：“赶紧走，我家不欢迎你们，打我女儿的主意，谁跟你们一家人？”我眼疾手快关上了门，几个人湿漉漉地站在院子里，眼神愤恨。天色变暗，墙根下几个人影鬼鬼祟祟。李雪梅换了身更显身材的衣服， S 曲线展露无遗，身上还特意喷了香水。李有才不耐烦地看了她一眼：“赶紧的吧，别臭美了。你等会进了姜丝厂的房间就立刻喊，我们就冲进去抓个正着，让他对你负责。说好了啊，这事儿要是成了，你得给我买辆超跑车。”李雪梅翻了个白眼，毫不在意：“等我成了姜氏的总裁夫人，要什么没有，给你买辆车，那还不是小事一桩。”在几个人的合力托举下，李雪梅翻进了围墙。我正在客厅和我妈聊天，突然卧室里传来了凳子翻倒的声音。我让我妈在客厅待着，走到卧室查看情况。姜丝厂脸上闪过一丝杀气，我循着他的目光，看到地上躺着一个穿着暴露女人，双眼紧闭。姜丝厂冷冷地看着他。这个女人从窗户爬进来，不知道打什么主意：“小双，看来要帮你们家弄一个安保系统了。”竟然是堂妹，我感到好笑，又有些愤怒。她这是打算让你负责呢？姜丝厂俊脸扭曲了一下，眉头紧锁：“这种货色，连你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小双，以后我可能不会对你亲戚有好脸色。”我笑了，以后我也不打算要这些亲戚了，你按自己想法来处理吧。屋外，李有才和李根正在焦灼地来回转圈，一抬眼，一个戴着金丝边眼镜的男人站在阴影里，吓得他们退了几步。李根急中生智：“你是肖特助吧？等我女儿当了你家总裁夫人，给你花不完的好处。反正你们家总裁大人不管换哪个女人，你都得用心伺候着，是不是？以后你也得听我家雪梅的。”肖特助推了推眼镜，不置可否。黑暗里看不清神色。李根急了：“你这个年轻人怎么这么不会变通呢？你是姜总裁花钱雇的，你管他睡哪个女人？今天这事儿成了，就让你当首席特助、第一特助。”肖特助在黑暗里嗤笑了一声：“
嘴唇一字一句吐出冷冷的话语：“谁跟你们说我的老板是姜丝厂？”李根翠朝地上了一口：“既然不是姜总的人，那你赶紧就滚开，别多管闲事，坏了我们的好事。我是李清霜总裁的特助，所以你们倒大霉了。”肖特助伸出拳头，李根和李有才害怕地倒退了几步，还没来得及叫喊，就被揍晕了过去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们就开车回了京市。李雪梅父女和李有才醒来时，发现自己鼻青脸肿地躺在羊圈里。羊圈里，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响起，李根拼命睁开肿胀的眼睛：“喂，林总，怎么了？什么？工程给别人了？”连着开了几场会议，肖特助拿着我的手机敲门进来，和我预料的一样，大伯的电话一个接一个打过来。我拿过电话，按了接听键，就听到对面一连难听的串骂声：“李清霜，你那个老公什么意思？林总为什么把我的工程包给别人了？你这是要砸了大伯的饭碗啊！你这个白眼狼！大伯好心给你介绍对象，你却给大伯使绊子，你信不信把你开除李氏家族？死丫头，你这种没良心的东西，就应该扒光了衣服拉去陈塘！你等着，我这就把你们老房子给拆了，把你家从族谱里删掉！”一旁的肖特助听到，忍不住翻了个白眼：“什么年代了？不知道的还以为家里有皇位呢。我只见扣了扣桌面，叫你一声大伯，不过是给我爸妈面子罢了。你为老不尊，想把我卖给别人，又想让你女儿爬我老公的床，你有一点当长辈的样子吗？我劝你还是好好反省一下自己的行为，干脆安心在家退休养老吧。对了，我家的房子装了电网，不怕死你就去吧。”李根电话那头提高了音量：“李清霜，你给我等着！”他话没说完，我就挂断了电话。肖特助，帮我把手机里这些乱七八糟的人全拉黑了。哦，对了，我爸妈手机你也帮他们拉黑。一夜之间，大伯李根引以为傲的工程没了。堂哥李有才发现自己显摆的那辆奥迪车翻进了沟里，他一下子瘫软在地上：“这是我租来的车啊，坏了，得赔多少钱啊？”过完年后，我和姜丝厂忙得脚不沾地，京市却流言四起，有人在网上号称自己怀了京圈大佬的孩子，他还在直播间里和网友聊天，神神秘秘地说：“如果你们知道孩子爸爸是谁，你们也会觉得我命特好。孩子他爸名字里带水。”所有的信息都指向了姜丝厂，一旦激起千层浪，这事儿大街小巷都传遍了。我把直播视频拿给姜丝厂看，他惊讶：“怎么是他？”视频画面里，我堂妹李雪梅正轻抚着肚子，和网友连麦聊天。直播间在线观看人数超过了10万人。姜丝厂厌恶地皱起眉头。我抱着电脑，一脸兴奋：“丝厂，你们公司是不是最近刚出了一款产品？好像这事儿有人带了你的词条，一下子你的产品就火了，销量好惊人。嘿嘿，我年前买了一点你这家分公司的股票，能盈利不少。”姜丝厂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掰过我的身体：“小双，别看工作了，看看我，股权你想要，我都能给你。你就一点也不生气吗？”他到处乱说，损坏了你老公的清誉，要不让人剪了他舌头得了。我放下电脑，转身抱住他：“傻瓜，又不会是真的，我生什么气？再说了，你我还不了解，肯定都想好对策了。”过了几天，姜氏宣布里要召开新闻发布会，一时间许多八卦的人蹲守在姜氏门口。发布会上，姜丝厂直接公布了婚讯，全场的记者沸腾了。想不到在京圈一向面冷心硬的姜丝厂，
居然已经结婚了。有记者直接问江总，最近网上有传言说，一个叫李雪梅的人怀了你的孩子，你的结婚对象就是他吗？姜思场看了那个记者一眼，眼神冷若冰霜，无稽之谈。话音刚落，李雪梅就闯入了发布会现场。思场，你不能不管我和孩子啊！摄像机都对准了李雪梅。思场，就算你不要我，变心喜欢上了我姐姐，但我们的孩子是无辜的，你不能不要他啊！李有才扶着他，真惨！堂堂的姜氏总裁竟然始乱终弃。大伯也跟着进来，你睡了我女儿，必须负责。那些记者听到大伯这么直白的语言，纷纷皱起了眉。肖特助从人群里走了出来，走到了李雪梅跟前。李雪梅下意识瑟缩了一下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不能对孕妇动手。肖特助用低沉的声音问他们，你们到底想要什么？李雪梅哼了一声，跟你老板说，要么给我1000万，要么让我当江夫人。肖特助轻笑出声，1000万就是你们想象的极限了吗？愚不可及。他拳头攥紧，一拳就打在了李雪梅肚子上。李雪梅发出了一声惨叫，大伯跳起来大骂，好啊，这个姜氏集团草菅人命，大家快看看啊，杀人了！李雪梅脸色煞白，一个东西掉了下来，是一个圆形枕头。众人哄堂大笑，搞什么？闹了半天是假扮怀孕啊！我就说，这么俗气的女人，姜总怎么看得上？又是一个想钓金龟婿的，胆子可真大！现在暴露了，惨喽！现在什么阿猫阿狗都想来沾边，我呸！一群安保人员上前，迅速把李雪梅一行人拖到了一旁。这人呐，没见过世面，别人都要笑话的。难怪小双一把年纪了，还嫁不出去。将我会场灯光打开，灯火通明。姜思场对着所有媒体认真地说，我和我夫人已经结婚1年了，因为一些原因没有办婚礼。现在我想向大家郑重地介绍她。身后的门打开，我走了出来。李雪梅在角落狠狠地瞪着我，仿佛下一秒要把我撕碎。聚光灯下，我缓缓开口，大家好，我叫李清霜，是姜氏掌门人姜思场的夫人。有人小声议论，看起来也没有多漂亮，最多算清秀吧。姜思场从来没有公布过任何恋情，没想到一来就来了个大的。我看着周围各种探究审视的眼神，继续说，同时我也是朗丰集团的现任总裁。李雪梅大叫了一声，什么？你竟然是朗丰集团的现任总裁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李有才脸上红一阵白一阵，他在饭桌上大肆吹嘘他女朋友朗丰集团的总裁竟然是我，简直太可笑了。人群里一下子炸开了锅。今天大新闻，京圈霸总姜思场的夫人竟然是朗丰集团的千亿总裁，记者快门按个不停。我和姜思场在人群中牵起了手。这场发布会后，将近1个多月，新闻媒体里全关于我和姜思场的内容。大伯几人因为造谣被送进了警察局，出来以后，大伯大病了一场，就只能日夜躺在床上了。大伯母整天以泪洗面，李雪梅走到哪里都是异样的眼光，精神一下子崩溃了，整天在村子里疯疯癫癫的。李有才为了赔那辆坏掉的奥迪，天天去镇上拉客。有一次摩托车栽进了沟里，一条腿就断了，治不好了。听到这个消息时，我和姜思场正坐在飞往大溪地度假的私人飞机上。姜思场问我，这样会不会有些不给爸妈面子？我晃了晃手上的香槟杯，他们做了坏事，也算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尊重是相互的，
要尊重这些所谓的长辈，那也要做的是好事才行。姜思长搂住我，吻了吻额头。窗外大片大片碧蓝碧蓝的海，一望无际，美得让人失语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